也来掀开圣经来读上帝话。圣经记载伫个路加福音的第4章16节到30节。路加福音的第4章为16节到30节。现着我来读。耶稣到拿撒勒，就是伊长成的所在。伫安息日，照伊平常的法度入会堂，就徛地要读。有人将先知以赛亚的册予伊，伊就掀开，找到迄所在记讲：主的神临到我，因为伊用油抹我，互我传福音互丧乡人。伊有找我，甲受掠的人讲，因为得头望；甲痴迷的讲，因为得到国光，来头望受压制的人，宣扬主欢喜的年。耶稣合册行这事，就坐伫伫会堂的众人，拢注目看伊，伊就开嘴对因讲：这个圣经的应验，恁今仔日有听见啦？众人拢干正伊，奇怪伊所嘴所出温典的话，就讲：这个剑毋是约瑟的囝嘛？伊就对因讲：恁的确因这个上语对我讲，医生啊，你着家己医。既然阮听见你行伫加百农下，也着行伫遮，就是你的本所在。佮讲，我实在甲恁讲，未有先知伫本所在，互人接纳伊。若是我真实甲恁讲，当以利亚的时，天旷旱3年半，遍地大饥荒。迄时，以色列中有侪酒馆人。以利亚未捌奉差去找因一人，只有去西顿的撒勒法找一个酒馆人。搁先知以利沙的时，以色列中有侪太高下，其中无一人得到清气，只有苏利亚人甲乃曼拿定。伫会堂的人听见这个话，拢满心受气，就起来赶伊出城外。因的城起伫山顶，众人带因到山坎，要甲伊车落去。若是耶稣对因中间行过，做伊去。咱圣经读到遮，咱今日的正道是要听詹宗胜牧师伊今日所讲的。上帝的灵伫主耶稣身上，也伫咱的心上。咱请詹牧师。亲爱兄弟，大家平安。感谢上帝恩典，伫今仔日一早起会当有即款的机会，甲咱兄弟做伙来敬拜上帝。伫今仔日，我用到上帝的神伫主耶稣的身上，也伫咱的身上，甲咱来分享。伫今仔日礼拜，咱伫遮组织敬拜上帝，我想有无相同的缘由，也是因由。而且咱会当看到，第一个伫新春了后的礼拜，会早起我来到伫咱教会附近的时，看到咱隔壁的巷仔烟火有一部分射去，总是迄个幼艺也发溢出来。这个拢咧甲咱讲，春天已经到，所以一年的开始，春天的气息实在是提起咱，这是一个新的开始。咱才几礼拜前才过农历年，所以咱当感受到春天来临迄款新的画面、新的开朗的气氛。总是伫咱的教会历内面，咱也当知影，这是咱教会历安排的第3个主日，就是大斋祭期的第3个主日。大斋祭期呢，按照咱的教会传统历史内面，就是2月18为伫咱讲恢复节的第礼拜3，一直到4月初2，也就是咱讲受难周的前迄当阵结束。伫这段时间内面，咱的教会传统是遮来考劝，也是劝勉咱
咱得用简单的生活，用着咱悔罪忏悔的心来准备最后的受难周，就是纪念主的受难以及庆祝主耶稣的国活。所以伫这段时间内面，咱看到就是咱讲大灾祭纪，咱的第3主日。再来一个真特别的是，今仔日3月7日，这嘛是国际社会内面讲的国际妇女节。所以咱看到这3种无相同的场合促成是汇合的结果呢，咱伫今仔日伫遮来敬拜上帝。换一句话来讲，春天的气息，然后大灾祭纪，咱的参事以及国际妇女节，互咱看见咱讲女力力量女性的力量，互咱看到的是感受到无相同的情绪，也是心情交织，有之咱伫新年的欢喜，新春的气息，过来大灾祭纪帮助咱会当忏悔甲反思，然后咱也看到伫咱的台湾社会，伫国际社会内面，伫咱的教会内，伫咱的教会外，女性伫各个领域内面有真大的成就。性别平权也是权益，伫即款无相同的气氛内面，咱看到今仔日的礼拜，互咱会当感受到的无相同的心情交集做伙的时阵，伫遮咱会当期待上帝的怜悯甲安慰、赏赐愿望甲力量伫咱的中间。我想这是咱伫今仔日3月7日礼拜的时阵，咱会当感受到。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内面。路加福音第4章16节到30节内面，伫这段经文内面，望咱今仔日的礼拜，咱会当来认捌甲体会上帝的神，毋但是伫主耶稣的身上，也是伫咱今仔日所有的兄弟姊妹，伫咱的同工，伫咱的信徒，伫咱的兄弟中间，也伫咱的生活内面发出奇妙的作为。拄则咱所读的经文内面是路加福音第4章。总是路加福音内面，伊也互咱看见上帝的神呢，甲主耶稣早年的生活，也是伊的生命故事有密切的关系。根据路加福音内面，咱有看到的，耶稣基督甲伊的父母，特别是伊的妈妈，伫耶稣基督出世了后，也是伊养成的过程内面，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所以咱会当看到以下呢，我举几段的经文，互咱会当来回忆，也当。互咱来反思伫圣神伫耶稣基督早年的生活内面非常的重要。上帝的神伫路加福音内面，也是伫使徒行传内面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比如讲，上帝的神呢，伫耶稣基督出世的时，进前甲伊早年的生活经验内面，咱会当看到有圣神甲因同在。比如讲，路加福音第1章第35节安尼讲。上帝的神伫耶稣基督的母亲玛利亚的身上，甲伊讲圣神怀孕，上帝的灵呢，要伫伊的身上，所以要怀孕生主耶稣。拄则咱读拄仔说使徒的圣经内面个别，咱有注意到是啥物回吗？圣神在世女玛利亚怀孕是吗？这就是咱看到这段经文的来源。过来，咱看到的是。当玛利亚知影伊受到圣神的感恩了后呢，伊就去拜访伊的亲戚伊丽莎白，然后伊甲伊请安了后呢，伊丽莎白伊就安尼来讲经文安尼描写讲，伊受到圣神的充满，伊讲主的母亲来到伫我中间，所以伊腹肚内面的婴就是迄个洗礼约翰，伫遐来跳跳，所以伫遐来讲，我哪会当扛着主的母亲主的主表来甲我请安呢？咱看到伊丽莎白伊是年纪较大的。总是玛利亚呢，咱看到伊是小女，伫遮咱看到这两个女性请安的时阵，圣神甲因三个伫地。然后因为伊丽莎白安尼讲，圣神伫伊的身上，互伊的腹肚内面的婴仔跳跳的时，玛利亚就安尼来学了上帝讲，我的灵用上帝做我的救主最欢喜。所以伫遮咱看到尊主颂就是尊主的颂歌。上歌伫遮，咱直接来看到，所以咱看到圣神呢，伫这两个女性的身上呢，发生了奇妙的作为，和两个女性甲因腹肚内面的婴仔呢，直接来互相来请安，咱看到这是圣神的作为。后来，洗礼约翰出世了后，
伊的老爸撒加利亚，因为早前呢无相信天使甲伊传播的消息，所以撒加利亚呢，尤其安尼无法度来讲话，一直到伫伊的囡仔，就是洗礼约翰出世了后呢，大家伫遐来讨论讲，即个囡仔要叫什么名，迄个囡仔要叫什么名，有人学即个名，有人学迄个名。总是撒加利亚呢，就安尼用伫写伫白板面讲，要叫做称呼做即个囡仔呢，叫做约翰。大家人非常的着惊讲，咱家族内面无有人即款的名，总是到伫即时的时阵，迄个本来无法度讲话撒加利亚呢，经文安尼描写讲，伊的喙齿就受偷，然后伫遐来讹落上帝。伫遐来讲，伊的囡仔要扮演的角色，就是做弥赛亚的使者。咱看到撒加利亚伊受到圣神充满，来传达上帝的信息。接下来，咱看到当耶稣基督咱讲满月了后，然后伊的爸爸妈妈呢带伊到伫圣殿遐去行愿，献祭甲行愿了后呢，第2章25节到27节呢描写讲，伫迄个礼拜堂伫圣殿内面有一个叫做西面的长辈，伊讲圣经咧描写讲。伊伫迄个圣殿内面，一直咧期待上帝伫伊过身的进程呢，要互伊看到弥赛亚，所以伊伫遐一直听候，一直听候，一直期待。所以2章25节到27节就安尼描写讲，圣神甲伊启示，圣神佮甲伊充满，然后伊会当认捌，也是讲当看到遐济人伫圣殿的内面呢，看到耶稣基督的爸爸妈妈抱着伊去到伫圣殿遐。所以伊就抱着迄个囡仔讲：主啊，等我会当过身去啊，因为我亲目睭看到你被办的救恩。所以亲爱兄弟，遐济人中间，伊是要安怎认出来？圣神的启示甲圣神的充满，互即个西面知影讲，迄个婴仔是上帝启示伊被办伊世界人的救主。时间经过30年了后，咱看到。3章16节，洗礼约翰伫遐长大成人，伊开始伊的事工，伊的工作就是伫约旦河遐行洗礼，为着所有的人伫遐来行洗礼。然后众人咧问伊讲：，当你是毋是阮咧期待迄个弥赛亚？总是洗礼约翰讲：，毋是，你毋通期待我，因为我毋是迄个恁期待的弥赛亚。伊才咧讲，我为着恁用着水来行洗礼，总是伫我后壁迄个弥赛亚来临的时阵，伊要用着圣神，甲用着火来为人洗礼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伫遮咱看到的洗礼约翰，伊看见，伊也知影伊家己的责任，伊家己的使命是啥物货。过无偌久，3章22节，咱看到的是耶稣基督亲身来到伫这个约旦河边，接受洗礼约翰的洗礼。经文安尼描写讲，当伊接受洗礼了后，圣神啊，亲像粉照一样降临伫伊的身上。亲爱兄弟，咱直接来看第1章甲第3章内面，安尼咧描写非常重要的事件、非常重要的时期的时阵，圣神拢伫遮扮演着非常关键的角色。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第4章，总是第4章第1节到14节遮，咱若去读的时阵，咱会看见。圣神催逼耶稣基督去到伫曠野遐接受魔鬼的试探，然后40暝日无食无啉，然后当魔鬼甲伊试探了后呢，就暂时离开伊去。所以伫遮咱看到4章14节安尼描写，经文甲咱讲，耶稣基督受洗了后呢，伊进入到伫旷野，40暝日了后完成，然后伊就带着圣神的气力，等于到伫伊的故乡。加利利的所在，即那亲像敢若等于到伫淡水区的所在安尼，所以咱看到伊等于到伫加利利的所在，圣神的工作，还是圣神的气力，甲伊三角伫地。所以咱也看到，伊毋那是等于到伫淡水区那尔，伊个等来到伫淡水教会，所以等于到伫拿撒勒的所在，然后伫遐来参加会堂的安息日的礼拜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呢，就是伫这个背景的下面，耶稣基督等于到伫伊家己本身故乡的会堂伫遐来参与礼拜。所以，
咱会当了解讲，这是一个真重要的代志。伊当去到伊的故乡的会堂遐参加礼拜。所以头拄咱所读的4章16节到30节的时阵，主要所当去到伊家己故乡的会堂的时阵，参加安息日的礼拜时，伫礼拜的时，管理会堂迄个主管呢，就摕一本册，也是一本圣经，互伊来读。经文安尼描写讲，迄是先知书，而且是以赛亚书。咱大概说明一下，就是礼拜的时阵呢，会堂的主管拢会邀请到某米人来读一段圣经。除了摩西五经咱讲创世纪到申命记，这个咱因逐礼拜拢会读的经文了后，有一个夜晚的时间来读先知书。所以当这个会堂的主管摕这个以赛亚书互伊的时阵，咱看着以赛亚书66章，是要读对一段呢？所以当主要说安尼掀开，还是更开这个圣经的时阵，伊就读伫拄则咱读启应文所读的61章第1节到第2节前半节安尼来读，就是读咱所读的圣经内面第4章第18节到19节。所以，就要引用一下以赛亚书第61章第1节到第2节前半节安尼宣告主耶稣伊家己伫地上福音的使命，也就是讲伊的工作内容是啥物货？换一句话来讲，这就是主耶稣伊宣告福音工作的就任书。这是啥物意思呢？咱若是参加公家机关，也是其他的单位的时阵，某物人、啥物人咧就任的时阵，伊一定会讲一段话。这段话通常是伊的任内面，就是迄个主管、迄个某物人，也是迄个就任的人，伊要讲的就是，伫我的任内，1年也好，2年也好，3年也好，我要做啥物货？咱若参加过教会真济咱讲牧师就任的时阵，咱嘛会当看到牧师的就任书，这就是耶稣基督伊的就任书。所以讲到就任书的时阵，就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内容是啥物货？伊要做的是啥物货？伊的使命是啥物货？所以今仔日咱所读的第4章18节到19节，就是耶稣基督的就任书。伫遮一个关键的事，就是讲主的神伫我的心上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伫遮打开始的时阵，伊就安尼来读。所以，拄咱所读的经文内面，第4章18节到19节，我用到咱家己的本来，互咱大家来听。咱看到投影片是华语本。主的神临到我，因为伊用油抹我，互我传福音，互送乡的人，伊又找我。甲受掠的人讲，因会得到透放；甲目睭青面的人讲，因会得到光。来透放受压制的人，宣布主欢喜的年。亲爱兄弟，咱直接来看的是第4章18节到19节内面，伊读的是到伫遮。咱若是看这段经文的时阵，过来甲拄则咱的启应文内面第以赛亚书61章第1节到第2节做比较的时阵，亲爱兄弟，咱来看一下，这两段经文有啥物无共吗？正边这个是路加福音第4章18节到19节，倒边这个是旧约的以赛亚书第61章第1节到第2节，咱有看到啥物无共吗？大先，伫路加福音第4章18节到19节遮，失明的人得到看见，这是倒手边的经文无的。过来倒手边的，甲咱的上帝报仇的日子，安慰所有悲哀的人。这段经文无伫耶稣基督第4章18节到19节，这啥物意思？这互咱看见的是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间的时候，伊讲伊的工作、伊的就任、伊的使命。是宣布上帝恩待人的喜年，总是无包括上帝报仇的日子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咱会当看到无？当耶稣基督在引用这段经文的时阵，伊无用到报仇的日子来表达出耶稣基督所表达的、所传扬的上帝是欢喜人的上帝，毋是要报仇的上帝。咱会当感受到耶稣基督伊咧读经文的时阵。安尼故意无读到伫第2节结束吗？
这就是耶稣基督就任书内面非常重要的一个观点。所以咱直接来看到4章18节到19节，这引用到以赛亚书61章第1节到第2节前半节的时阵，表达出这段经文呢，就是预告耶稣基督伊伫未来3年久的时间，伊所要做的工作是啥物货？伊就是要宣扬上帝福音的好消息，甲伊知影伊家己的使命，甲伊的任务。所以上帝的神借着耶稣基督的工作，伊要展现特别的使命，就是包括伫头拄仔咱所看到的第4章18节到19节遮。第一个，咱看到传福音和送香的人，上帝的神和耶稣基督开力，生活困难的人传播好消息。送香的人伫遮，咱会当看到，伊毋那是干那是讲经济顶面送香的意思，包括当然是包括在内，就是心灵、精神送香的人，这也是耶稣基督伊的使命。所以咱看到送香，会当是经济顶面的送香，也是心理、精神各方面的送香。这是耶稣基督要来传播好消息的对象。第二个，咱看到的报告狩猎的就着讨棒。这个狩猎呢，伫古早也是伫现在意思，也佫有真济无相共。有人是敢若亲像捡绳啊绑起来迄款的狩猎，总是这个狩猎包括身躯、心灵甲肉体中间拄着讨棒，也是受到压制的人。主要所讲，伊来要来宣告。无论是身躯、心灵，还是灵性受到捆绑的人，会当得到讨棒甲自由。第三个，青梅会当得到看见，这毋那是干那讲生理顶面，就是目睭无看见的人得到医治那尔。咱也知影，伫咱的台湾社会，也是即个世界社会内面，有真侪人，因的心灵还是灵性顶面无法度看见。比如讲，咱毋知影后来要安怎办。咱毋知咱的人生后一步要安怎办，咱毋知懵懵糊糊的头前，咱要安怎行？总是主要所讲，伊来要互看袂到的人会当看见，毋那是敢若医治人的目睭会当看见安尼，人的心灵甲精神，若是看袂到未来的时阵，上帝要透过耶稣基督，互人得到光明，也是讲一个新的眼界，你会当了解讲，上帝引带你后一步是要安怎行。第四个，叫遐受压制的人得到自由，就是这个受压制的人得到自由内面，毋那是敢若包括个人，还是社会各种的压制，还是各种的压迫，主要说，拢要为遮的人带来新的自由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咱直接来看，经过头拄仔所讲的这第4项了后呢，佮第5项内面，伊的总结安尼讲，报告上帝。欢喜人的喜年，而且报告上帝赎罪恩典已经来到，透过耶稣基督伊所要做的事工。这段经文呢，毋那是干那宣告伊的使命，伊也搁较阔，包括伫所有的人、各阶层的人，包括伫经济、身躯、肉体、精神的层面的帮助，还是讨帮，拯救人，影响到最的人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伫遮咱会当看到第4章18节到19节，耶稣基督伫遮宣布的呢，包括非常阔的层面。所以，伫遮咱看到伊的就任事，伊要做的工作，伊的使命伫遮真清楚来表达出来。伫遮咱看到耶稣基督伫会堂中间宣读、甲解释这段经文的时阵，伊指出呢，先知的信息就是甲伊的使命有密切的关系。第4章21节讲，今仔日。恁所读的，或是咱所读的，已经应验伫耶稣基督的身上。咱看到大多的经文，当场的人伫礼拜堂中间，做伙礼拜的人，而且讲伫遐戆眼，然后伫遐感觉着惊，还是感觉哇，哪有这个人？这个人敢是咱自细汉看伊大汉的嘛？伊细汉咧流片的时阵，敢是伫咱的会堂内面出入日，咱知影伊，咱看见伊嘛？即马伊讲遮的话，所以在场的人真侪是伊的长辈，然后看伊做细汉大汉的。
甚至呢，佮接续落去，耶稣基督佮讲遐个话，甲因对话了后呢，咱看到到尾啊呢，遮个伫会堂做伙礼拜的人，看到耶稣基督，也是听见耶稣基督讲遮个话的时阵，就非常的生气，甲非常的反感。所以咱伫遮来看到，就是讲，主要所以伊等于到伊家己故乡的礼拜堂，伊家己等于到伊故乡拿撒勒的会堂内面礼拜时阵，讲到遮个话，啊，然后遐人戆影甲着惊了后，然后对话了后呢，竟然是造成即款的效果。24节到30节内面，咱看到这故事是安尼描写讲，伫故乡内面，耶稣基督竟然受到拒绝。总是后续的经文内面，咱看到伊来到伫其他的所在，开始天国还是上帝国的福音。咱来看这两幅图，经文头拄描写来讲，众人非常的生气呢，就甲伊赶出会堂，然后甲伊车到伫即个一个山坎的所在。拿撒勒是起伫一个山顶的所在，所以遐有山坎。好，敢若亲像咱这后壁这山顶啊，大屯山也是七星山这个所在遮安尼。咱这个地图图片所看到的是众人呢，甲耶稣基督车到外面去，塞到外面去，赶到外面去，想要为这个山顶呢，山坎顶面甲伊车落去。咱看这幅图内面，咱看到这非常悬的山坎。哦，拿撒勒就是一个山顶的城。这若车落去的时阵，咱台语讲的，无死嘛半条命。所以咱看到的是会众对耶稣基督的反应，竟然是安这。所以咱看到今仔日的经文，甲咱讲的是有戆影又着惊，感觉非常的特别，总是也够愤怒，也够有想要甲耶稣基督车落山坎。总是咱的故事呢，无到伫遮结束。耶稣基督伫头拄咱所读的30节遮讲，伊就为即个中间来行过去，行伊家己的路。耶稣基督毋是互因车落山坎，乃是为遮开始伊的福音的时间。所以后尾啊，咱若是看路加福音的时阵，咱看到的耶稣基督伊带伊的门徒到伫无相共的所在去。伫遮经文有一段安尼讲，耶稣基督对山顶落来，到伫一个平原的所在呢。伫平原遐的门徒甲会众来讲，论到福气，甲论到灾祸。6章20节到21节安尼描写讲，送乡的人有福气啊！耶稣基督对众人安尼讲，因为上帝国是恁的。现在夭亡的人有福气啊，因为恁要得到饱。现在啼哭的人有福气啊，因为恁要过笑。而且咱若看到，毋若是安尼尔，咱看到耶稣基督伊所做的事工愈来愈大，也是效果愈来愈明显。甚至呢，当时该行洗礼约翰呢，伊也感觉伫遐来丢毒，所以伊就一届呢，找见洗礼约翰就找见伊的门徒呢，偷偷啊去私底下去问耶稣基督，讲：你是啥物人？你是阮要期待迄个弥赛亚呢，还是阮就爱去期待其他的人？因要知影耶稣基督到底是啥？毋若是安尼，是洗礼约翰呢，伊嘛想要知影耶稣基督到底是啥物人？耶稣基督就对遐个洗礼约翰差遣来遐个门徒，甲因讲一段话，来表达耶稣基督伊家己的工作的特质是啥物？第7章。22节到23节，安尼讲，耶稣基督就安尼回答洗礼约翰遐个门徒，讲：恁着去，甲所看见的、所听见的，甲约翰讲，就是青面的人会当看见，摆骹的人会当行路，着太高的人会当得到清气，无听见的人会当听见，死去的人会当得到过活。送乡的人会当听到福音，既然无因为我报道的人有福气啊！亲爱兄弟，咱有看到无？伫第7章22节到23节，这敢毋是甲咱今仔日所读的第4章18节到19节的信息的内容是相款的嘛？所以耶稣基督伊的工作，伊宣告伊的就任事，伊就安尼来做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咱就无法度去讲更较济的例。总是路加福音内面，咱看到的是
上帝的神，也是讲圣神的工作非常的重要。这伫到伫使徒行传也是安尼。咱最后来看一个使徒行传第2章第1节到22节内面，这是圣神降临啊，是讲五旬节。上帝的神呢，借着耶稣基督的工作，继续伫这个五旬节内面展现。所以耶稣基督伊的任务完成了后，伊受难、埋葬、搁活，然后呢，甲这个伊所要做，也是伊已经做，总是还未完成这个工作呢，交代予遐个门徒甲使徒。所以咱看到圣神啊降临呢，就安尼将这个工作继续交代予门徒。圣神那亲像火焰一样，圣神降临在迄天安尼讲。圣神那亲像火焰的子降临伫所有的在座的门徒啊，甲使徒的身上，互因会当用着各种语言来宣扬上帝奇妙的作为。伫遮使徒行传第2章16节到21节，当圣神降临了后，其他人非常的着惊，也是在场的人也非常的戆硬，所以那亲像讲。伫遮咧过年过节啊，毋那是干那圣殿内面，也是遐个使徒啊门徒聚集的厝内面，因听见真特别的声音了后，所以众人就伫遐来讲，这到底发生什么代志？有人咧讲啊，是安尼，有人讲哦，即摆下早起才9点啦，是毋是遮个人啉酒醉？就是讲伫厝内面受着圣神降临，遐个人啉酒醉，外人安尼讲，所以使徒呢？彼得伊就徛起来说明，然后伊也引用着约珥书第2章第28节到32节，安尼来讲，然后伫遮甲在场遐个人安尼回答讲：以色列同胞啊，恁听我的话，拿撒勒人耶稣神圣的使命真清楚，对上帝借着伊所行的神迹、甲奇事，然后异象、大开力，向恁显示出来。所以伫遮，咱看到圣神降临了后，这个圣神温书所启发的是，互这个门徒甲使徒会当继续耶稣基督福音的事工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圣神降临呢，就是这个奇迹，也是这个奇妙的事，就是实现约珥先知所预言的。伫尾后的日子，我要将我的神降压伫所有血气的人。恁的囝儿甲查某囝要讲预言，恁的长辈要做异梦，恁的少年人要看对异象。我要将我的神灌压伫仆人甲女婢的身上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使徒行传第2章所讲的这个呢，就是实现着约珥书第2章28节到32节，安尼来讲的。伫遮请大家兄弟特别注意。我要将我的神灌压伫仆人甲女婢的身上，真来用着今仔日来讲，上帝的神呢要降临伫咱中间，外籍移工、外籍看护的身上，所以毋那是干那咱本族本国人尔。这个事互真侪人非常的戆硬甲妖异，有的人戆硬的是讲。门徒竟然会当讲着因无相共的语言，总是有的人呢，伫遐来踢笑讲因是啉酒醉。这要讲的方言也是语言，伊的意思就是讲，因为伫五旬节的时阵，有亚洲、欧洲各国的人、犹太人倒来到伫耶路撒冷遐过节，所以有人会讲无相共的语言。那亲像咱讲伫台湾内面，有人会讲日语，有人会讲韩语，有人会讲越南语，有人讲菲律宾语，有人会讲泰国话一样。所以，这个人倒来雕像的时阵，伊讲，这个人那种讲阮咱所会当入捌的话呢。所以，彼得伫遮就安尼甲因解释。所以，拄则咱所看到的是，这个人有的是掠鱼的，有的是农夫。有的人是无相共的各行各业，因竟然会当讲到无相共的外句，所以彼得讲，这就是应验约珥先知所预言的结果。所以伫遮，无论是用着什么款的语言，因拢咧传达耶稣基督伊的工作、伊的技术以及伊的死跟活。
亲爱兄弟，咱会看到，真侪人因为安尼缘故来相信耶稣基督就是迄个弥赛亚，所以耶稣基督，希腊文是 Christos 就是旧约，希伯来文来讲 Messiah 就是弥赛亚，所以咱讲的耶稣基督就是这个耶稣基督，耶稣是弥赛亚的意思。教会也因为安尼来兴起，咱看到第1世纪、第2世纪一直到后来，而且来传播，毋那是干那伫以色列巴勒斯坦的所在，也伫即卖土耳其，也是咱讲的希腊、意大利、非洲、欧洲，一直到伫咱台湾，咱的教会就是马街传播的结果。所以，亲爱兄弟，咱会让伫遮来看到。福音呢，就是伫即个圣神的大开力的下面，真侪人、历代的人，伫遐来勇敢传播上帝的话语，来行神迹，传播耶稣基督是救主，吸引着真侪人来成做耶稣基督的门徒，也是信徒。最后，咱会当来看，今仔日咱读这段经文内面，咱看到的是主的神伫我的身上，这是耶稣基督安尼讲的。总是咱也伫《使徒行传》第2章看到呢，主的神毋那是干那伫对耶稣基督的身上，伊也伫初代教会的使徒甲门徒，甲所有信耶稣基督人的身上。教会2000年的历史过去，今年2026年3月初8，咱的教会伫遮来礼拜。亲爱兄弟，主的圣神今仔日游玩伫咱的中间。所以，咱今仔日的教会，无论是咱淡水教会，也是其他台湾的教会，也是世界的教会，伫各教会服侍主的人，咱每一个人也是带着圣神赏赐互咱的开力。所以，咱会当伫咱家己的生活甲服侍所在，无论是咱的家庭、咱的教会，伫咱上班工作的所在，也是咱伫咱的社会内面各个团体无相共的阶层。亲爱兄弟，咱拢爱相信。上帝的神今仔日游玩伫咱的中间，所以即摆留落来的问题是啥物货？留落来的问题就是讲，咱每一个人，咱有去感受到、去觉识到、去认捌到上帝的圣神今仔日游玩伫咱每一个人的身上，伊互咱圣神的恩赐，咱有去发觉到、去体会到嘛？所以问题是，上帝的神历世历代。伫今仔日游玩是安尼，伫咱的教会，伫咱每一个人的身上，即摆问题来互咱的是，咱有去认捌到、去体会到、去觉悟到，还是去知影上帝的圣神，伊的恩赐，今仔日游玩伫咱每一个人的身上。亲爱兄弟，大灾这期实在是一个。真40日的年日内面，互咱来反省，咱是安怎来信主的？咱甲主的关系是啥物？今仔日这段经文勉励咱，也提醒咱讲，当时主的神伫耶稣基督的身上，也伫历世历代2000年的教会历史的每一个人的身上。今仔日上帝的神也伫咱在座。每一位兄弟的身上，咱要安怎来去经验、去使用，还是发挥主的神赏赐咱的恩赐？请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感谢你透过今仔日的经文，咱看见你的神伫主耶稣的身上，也阮也知，阮也相信。主你的神，今仔日游玩也伫阮的身上，阮为着安尼来感谢你，透过你所赏赐阮的恩赐，阮会当来服侍你，也服侍阮的家庭，服侍阮的教会，服侍阮工作的场合，也服侍阮的社会各阶层。阮恳求上帝你继续引带帮助阮，伫阮的大灾这期内面，会当体验主的疼痛搁较深。阮安尼恳求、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